做啥戏啦？小人呜啊跑过来，你不怕它没掉啊？我等到过，反正要命嘞哦，我等到过嘞。内裤啦，3天3夜那个一直囤在那里啦，不会长蛆的，还好意思来哭嘞？真恶心了。好嘞，我这里有个蛮好的阿姨，明天开始就叫她去你们家里上班。好了，不要说了，明天开始去啊。阿囡猫可了，你不喜欢阿姨哎？干妈这里还有个小鸡内裤洗衣机啦。阿囡换下来的内衣耶，直接里面丢进，平时用这个除菌洗模式。来姨妈了就用这个血渍洗模式，加上配好的洗衣液和去渍膜球，洗完直接甩干烘干拿出来就能穿，轻松的不得了哦。蓝也不怕的，那直接连接这个蓝牙 APP 呢，手机就能操作哦。你这样载不起来是吧？艾琳啊，那我马上去。这过2天了，体检的时间也要到了，我陪你去体检。晓得了。对了，你明天叫菲菲到我家来一趟，我给她买了一套首饰，这个子很好看，我拍卖过来的。那么忘记啊，明天叫她来啊。又有2天没见到了，这小孩。